林鄭玩完，陳茂波和李家超才是真命天子。外资撤冇晒钱，中共嗌李嘉诚你翻嚟啦。东航空难，星爷罕见发声，网民你闹错人啦。东航断崖式俯冲560公里，专家机师恢复自觉曾试救。据讲乌克兰人经此一战，乌克兰会更强大。香港特首选举提名期将于4月3日展开，真命天子将好快会浮出水面。香港01文章预计下任特首或者是陈茂波和李家超之间产生，倘若二人有意参选，好可能在下周宣布辞职。文章指，如果今届继续有政务司司长或者财政司司长有意角逐特首职位，都会跟随上届林郑和曾俊华的三部曲：一、递交辞呈；二、获国务院接纳请辞；三、正式宣布参选。今届特首提名将于4月3日展开。文章表示，随时可能有现任司长请辞，落场竞逐，引爆特首选战的首个震撼弹。至于目前特首跑马仔，有五人出闸机率最高，包括陈冯富珍、梁振英、叶刘淑仪、陈茂波和李家超。现年74岁的陈冯富珍是前世卫总干事、全国政协常委。文章爆料称，去年中获悉的确有北京高层派员接触陈冯富珍，鼓励他发挥羽翼。不过陈冯富珍考虑到自己年事已高，无意出山。前特首梁振英一直对特首之位虎视眈眈，有消息指他已经成功游说中央让他落场竞逐，不过该消息经不起考证，原因在于香港第五波疫潮持续，北京想以速战速决方式完成特首选举，即仅仅允许一人参选，一人获得足够提名，一人当选，因此放梁振英入闸竞争的机会不高。至于新民党主席叶刘淑仪的行程都不被看好，据分析指，曾荫权和林郑月娥皆是 AO 出身，北京对他们已经失去信心，不敢任命 AO 出身的特首，而叶刘恰恰是政务官系统内的表表姐，剩下的两个人就是现任政务司司长李家超和财政司司长陈茂波。文章获悉目前此二人的行程最高，且叮当码头，陈茂波在任内最后一份财政预算案中宣布派发电子消费券，令其民望大升，而李家超亦状态大勇，早前率领多名局长北上深圳与中央官员商讨抗疫对策。文章预计下任特首或者在陈茂波和李家超之间产生，倘若二人有意参选，好可能在下周宣布辞职。众多因素促使外资撤离中港两地。在俄罗斯对乌克兰发动进攻之后，北京当局始终未对俄罗斯的行为予以谴责，和欧美国家轮番祭出经济与金融制裁的措施相反，北京当局却表示仍旧和俄罗斯保持亲密的贸易关系。 CNN 商业频道评论认为，中国企业与金融机构协助俄罗斯回避制裁，很快就会发现他们将遭到西方国家的严厉审视，因为大多数中国金融机构和企业都无法承受不能使用美元和美国科技的后果，并且明目张胆违反西方国家执行的制裁措施。北京当局同样都遭到惨重的经济惩罚，北京严格的清零防疫政策都是让外资做出选择的主要因素之一。例如在香港，清零一直被指认为是重挫经济的绝杀大招，令香港百业萧条，都引发商界不满。近日多名一向支持政府的建制派人士均发声批评港府的防疫政策，其中包括兰桂坊集团主席盛之文。盛之文表示，疫情爆发后，眼见香港商业街沦为鬼城，社交距离限制令餐厅陷入经营困难，而家各行各业都在度挣扎求存。有评论指，清零防疫政策已经伤及商界利益，同时亦不得北京欢心，北
竟香港是国际金融中心，北京利用来吸纳外资的窗口，疫情之下中国经济已经遭到重挫，香港再变孤城，中国经济都会随之清零。另外随着中国经济下滑，营商环境恶化，外资都不断撤出中国。2013年以后，李嘉诚大举从中港两地撤资，并且将资产大部分布局于英国。近期李嘉诚又出售英国资产，其资金流向被外界关注。有分析指，北京当局或有意令其金援中港经济。李嘉诚之子李泽钜的表态似乎都印证了这一点。3月17日，长实及长和举行网上业绩报告记者会，李泽钜强调，投地只会考虑资产质素及回报，香港及内地为地产业务重点市场。中国东方航空载有132人的波音737客机21日在广西梧州以罕见断崖式坠毁，相信机上人员无一身患。目前事故原因仍然在调查中，事件引起国际关注，而影帝周星驰亦为事件罕见发声。23日凌晨，星爷罕见的透过经理人发声，并针对杂志 Time 上的一位机师言论进行驳斥。文中提及，周星驰睇到近日杂志《Times》中有位退休技师 David Newberry 提及 ，The Chinese are a bit paranoid about air safety。星爷认为呢段话中技师带有鄙视嘅言论，因此感到愤怒。如果飞机伤亡事故发生在你的家园，难道你们不会紧张和心痛吗？希望大家可以不分国籍，更加懂得考虑人家的感受。不过有视频人查看了这位退休机师相关整段文字，认为星爷误解了这名机师的话，因为 paranoid 这个字可以翻译成偏执，都可以理解为执着。比如我们说这个人对爱情很执着，这个是褒义定是贬义？有不少网民表示，看了这名退休机师的这段文字并结合了这个语境，认为这名退休机师说的中国人对航空的执着，其意思即是说对航空的严谨，并无鄙视和贬义之意。有网民表示，星爷你好像闹错人。无论如何，发生这样的事，相信有同理心的人都会感到心痛，愿逝者安息。中国东航 MU5735 坠毁事件引发海内外关注，飞机突然从高空头朝下断崖式垂直坠落，坠毁于广西梧州。由于这种坠落方式在空难中极为罕见，从而引发各种猜测。有专家分析，飞行员可能在飞机开始坠落时昏倒，然后短暂恢复意识，并试图拯救急坠的飞机，但可惜最终都未能扭转乾坤。据航班跟踪平台 FlightRadar24 的数据显示， MU5735 在起飞一个小时之后，航班以极不正常的速度下降，飞机当时处于29,100英尺的高度飞行，一分几钟的时间入面下降了21,000几英尺。数据披露，飞机下降到7,400几英尺之后，曾经一度短暂爬升至8,600几英尺，然后开始坠向地面。据中国的消息来源报道称，这架飞机在其最后一次飞行中有三名飞行员，其中正副机师两人经验极其丰富，另一名则是实习生。据报正机师有大约7,000小时的飞行经验，而副机师的飞行经验高达30,000小时。副机师比正机师经验丰富，这一点让人觉得有些不寻常。英国一名专家格森认为，当飞机突然猛然坠落时，9名机组人员和123名乘客面对的是可怕的两分钟暴跌，而重力使体内血液涌向头部，令他们晕厥。但从飞行数据图显示，飞机的高度在下降过程中曾经短暂往上升，大约有10到20秒的时间。这个有可能是其中一名或者其中两名飞行员恢复了意识，并试图拯救飞机，可惜到最后依旧无法力挽狂澜。格森认为，机上所有人都会在最后一次暴跌中失去知觉。他解释，飞行员接受了大量的培训，其中大部分是在模拟器中进行，但在现实中，他们可能
會因為突發事件而不知所措或者迷失，這個被稱為驚嚇效應，這個是非常難以訓練的。他說即使是經驗豐富的飛行員都會措手不及，這個時候他們可能會做出錯誤的判斷，如今有關方面已經意識到這一點並提供額外的培訓。大多數飛機失事都發生在起飛和降落期間，但這次卻發生在高空平穩飛行過程中，飛機突然插水式墜落，這個令到空難蒙上了一層神秘面紗。格森補充，飛機急速下降幾乎聞所未聞，因為他們比直升機更符合空氣動力學，即使他們失去動力，他們應該還可以著陸。他以2009年1月15日美國航空公司1549號班機為例，指當時的薩倫伯傑在鳥類飛入兩個引擎後，還是在飛機沒有動力的情況下，安全地將飛機滑入紐約的哈德遜河水面上，挽救了機上所有155人的性命。據大陸媒體報導，搜索人員已經找到其中一個黑盒，希望中共可以如實公布所有相關訊息，讓這個黑盒幫大家解開種種謎團，這個都是對遇難者家屬的一個交代。不過很多民眾擔心關於隱瞞真相的中共未必會公開黑盒的真實訊息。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已经接近一个月，战火蹂躏下，大量民居被毁，超过200万乌克兰人民沦为难民。近日，香港独立媒体采访居港乌克兰人奥尼斯，他坚信乌克兰会赢，经历过呢一战的乌克兰人民会更加团结、更强大。奥尼斯而家是港超联球会标准流浪的守门员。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第一日是2月24号。奧利斯表示，至今仍然清楚記得當時是烏克蘭時間凌晨四點，香港時間朝早十點，他正在家觀看普京直播，聽著普京一字一句宣布展開特殊軍事行動，無奈就在熒幕上看到一枚枚導彈轟炸自己出身的城市基輔。他立即致電身在基輔的父母，陸順父親第一句話就是要去參軍，為烏克蘭而戰。奧利斯用了幾個鐘游說父親，最終令他打消念頭。之後奧利斯再說服父母離開烏克蘭，不要前往近郊布查避難。回想當日，奧利斯仍然心有餘悸，因為布查後來已經被夷為平地，幸好父母當初採納他的建議，在四日之後平安抵達波蘭。奧利斯從小就知道烏俄兩國的理念南轅北轍。奧利斯說，烏克蘭人一直是自由而無畏的人，不會將國土拱手相讓。網上流傳不少烏克蘭人民對抗俄軍的片段，有人以肉身阻截坦克，有人冒具子彈而邁步向前，有人甚至徒手擦彈。這些畫面都讓奧利斯淚流滿面，雖然戰爭還在繼續，不過有一點令奧利斯深信不疑，烏克蘭會贏，勝利只是時間問題，而經歷過這一戰的烏克蘭人民會更加團結、更強大。